来分享一下最近你们问的最多的，我出去玩穿的衣服是哪些牌子或者店铺？大部分都不贵，不仅很出片，还好几次被当地人要求合照。我们一件一件来啊，我去换一下。一看到这条粉裙子，我就知道它很上镜，一出门就很抓人眼球。我在佩纳宫还遇到一个老爷爷主动跟我讲说 ，You look very stylish。特别适合梨形身材，它甚至还有兜兜。夸我夸我快夸我！它原来版型是这里有点敞开的，我觉得上身紧身会更好看，所以有改过。然后它有点容易皱，出门前最好熨一下。很多人问的灰色阔腿裤，其实它是一条大裙子，非常简约有型。我就是穿这一件被葡萄牙人街拍了，因为这个裙子是高腰的，所以你搭一个厚底鞋，就对我们哈比人来讲非常的显身高。这条裙子腰围我也有把它改小，让它更高腰，背心也巨百搭，还有点小性感。近千万人看过我去卢浮宫穿的马面裙，在巴黎大概收获了法国人800句 beautiful 吧，真的很安利你们出去玩穿马面裙，特别特别显高，而且它这种挺刮的材质放在行李箱里就不怕被压皱，繁复华丽的中式花纹在法国宫殿都不落下风。袖子本来是耷拉下来的，被我自己缝上去，就是为了呼应这个绿色的马面裙。我特地没有选中式的配饰，因为我想传达说马面裙是日常也可以穿的。我看评论里面有姐妹 get 到了。关于评论里面很多人生气说，怎么外国人都觉得这是韩国的？我觉得这件事要从官方到民间都做好宣传的工作。外国人是带着欣赏的眼光来的，我们要做的就是告诉他们 ，This is from China。China， This is from China。对了，昨天第28个朋友告诉我说，我穿马面裙的图又被盗了。这里声明一下啊，我没有授权给任何商家，有的卖家还给我披上了口罩，你人还怪好的嘞。行走的葡萄牙国旗来了啊！我说别人怎么都看我呢？这一套很舒服，完全不挑身材，裤子很肥大，所以谁都能穿。哦，这个 BB 绿真的太好看了，不过它有一点长啊，所以鞋跟要厚一点。我去里斯本坐帆船看日落的时候就穿了，我同船小姐姐她是在英国政府负责国际关系的，她就问我说 ，Are you influencer？ Yeah。这件裙子买了一年了，终于有机会穿了。Zimmerman 就很适合度假啊，尤其是在城堡里面拍照，就像一位中东公主。我坐飞机的时候穿的，这一整套很舒服，在飞机上都不用脱。半年这个背心自带胸垫，特别好穿。飞机上很冷，下飞机很热，穿针织衫就特别方便。